中共党媒7月6号报道，根据气象部门预测，7月5号至8号，西南地区东部、江汉、江淮、江南北部等地有大到暴雨，部分地区有大暴雨。从湖北监利到江苏江阴之间的长江将全面超过警戒水位。中央社说，湖北省监利县位于洞庭湖注入长江口的对岸，属长江中游。江苏省江阴市则介于南京与上海之间，属长江下游，两地之间的长江河段长达约1200公里。中国暴雨不断，官方已连发35天暴雨预警，全国26个省市至少2000万人受灾。水利部在7月4号18点启动水旱灾害防御三级应急响应。官方声称，长江今年第一号洪峰在7月4号已经通过三峡大坝，而三峡泄洪自保也导致下游长江水位暴涨。此外，7月5号早上6点半左右，湖北省武汉市、荆州、恩施、潜江等逾11个县市发布红色预警信号，武汉排水系统处于瘫痪或半瘫痪状态，整个城市再一次泡在水中。7月6号，网友上传的视频显示，汉口江滩已经完全被水淹没，江滩大舞台泡在水中。武汉软件工程学院门口积水严重，开车如同开船。武汉友谊大道已经变成了河流，水深约半米。武汉友谊大道是和长江并行的一条主要大道，与长江仅相距两个街区。武汉市民武先生表示，武汉市内主要是下雨形成的积水。我们的武汉市的长江的面积都蛮高啊，水没有进来，但是属于危险的呀。你怎么你南边只有1米的，比较危险。但积水也造成潜在威胁。武汉市民上传的视频显示，7月6号市区积水严重，有民众倒在水中一动不动，有人怀疑是漏电导致。大家都要注意啊，都要注意啊！主要是刚才就在我面前发生的事情，摸这个监控的这根杆子，能打掉了，触电了，经常摸着才来。吴先生还表示，郊区受到分洪影响。郊区像我杨罗啊、黄陂啊、小关呐、啊，那都原因是小关那边有啊，这个上学有的是，小关那边的，只是说。长江洪峰的时候啊，排水的时候啊，有积水，下雨停一个一天两天就没得了。如果是不停的话，那就是水深，啊，下个甚至成水深。孝感民众证实水灾很严重，水灾很厉害，很多地方都淹了，包括这个城市里面，我们这边就是主要是下雨下得很厉害。以前呢下了这个雨水可以往长江里面排，现在长江的水位都很高，只能是外洪内涝了。按照这个趋势下去，可能很多地方的农作物要绝收。对于三峡在下游水灾时泄洪，他表示很无奈。昨天那个泄洪量减少了一些，但是它还是要泄，因为上面的那个水灾也太大了。他不泄，他这个大坝据说是很危险的，但是你泄的话，可能下面就水灾，这肯定是会很严重的。老百姓安全在他们眼里只有大局呗，当然要三峡没出问题，对他来说那就是大攻击啊，管什么下游不下游，老百姓的是吧？有武汉网友感叹，武汉人怎么就这么倒霉了？武汉的疫情还没有结束，武汉人已经够苦了。4月8号，武汉重启后，外地的朋友也许看到的是武汉的官员在媒体使劲地吹，仿佛灾难就根本没有降临武汉，武汉人也没有遭受过灾难。一方面，长江中下游干流和洞庭湖、鄱阳湖水位持续上涨，江西昌江、乐安河、修水、湖北长湖和安徽菜子湖等10条河流湖泊发生超警洪水。另一方面，中共水利部长鄂晋平指出，如降雨持续，要适当加大下泄流量，及时腾出防洪库容，为应对后期可能发生的大洪水做好准备。